天跟大家回顾了日本的地产泡沫。其实人类泡沫是源远流长，皆因贪婪和无知所致，而房地产因为刚需和体量巨大，成为多次泡沫史的主角。美国佛罗里达地产危机是有记录的第一次房地产泡沫，其后日本、东南亚都未能摆脱，而最近一次全球性金融危机也是源自于美国的地产泡沫。这些危机都有什么共性值得留意？011926年9月，一场飓风以每小时200公里的速度横扫佛罗里达，飓风引起的海啸将佛罗里达的两个城市夷为平地，摧毁了13000座房屋，415人丧生，海水涨到了二楼，人们只能爬到屋顶逃命。飓风刮倒的不仅是房屋，还刺破了人类历史上第一个有记载的房地产泡沫。飓风之后，许多破产的企业家、银行家或自杀或发疯，有的则沦为乞丐。据说美国商界大名鼎鼎的麦当劳教父雷克洛克也因此一贫如洗，此后被迫做了17年的纸杯推销员。佛罗里达炒房史是一个充满蝴蝶效应的故事。佛罗里达州位于美国东南端，直插海洋，靠近古巴，冬季温暖湿润，是一个度假胜地，尤其是迈阿密北边的棕榈滩岛更是美国富人聚集的天堂。一战之前，这里每到冬天就会聚集美国1/4的财富。一战之后，事情有了变化，因为远离战争又大发战争财，美国人民感觉口袋充盈，并且相信美国永远赢，工产品无节制的创新，投机横行，每个人都唯恐错失。泡沫破裂有时来自于天灾，有时只需一个谣言，而不论怎样，普通老百姓都深受其害。可总结的很多，没有房价永远涨这种事情，维系家庭财富不光靠国运，也依赖个人的理性判断。历史的小波折对个体来说就是大灾难。猫哥希望这种小概率事件最好别落到你头上，各自幸福安康最重要。 The end。 免责声明，本文来自腾讯新闻客户端自媒体，不代表腾讯网的观点和立场。做机会增加，待遇优厚，股票市场繁荣，让大把的人有了钱。有了钱，大家主要干三件事：买房、买车、玩。买房并未在全国形成风潮，虽然1927年的麦克法登法案开始允许国民银行发放非农业不动产贷款，但对房价的刺激并不明显。1921年到1925年间，华盛顿城区的房屋价格涨幅也只有 10% 左右，但是买车的人越来越多。那个年代诞生了一个叫汽车分期的产品， 10% 的首付款就可以开走一辆昂贵的汽车。与此同时，美国正在进行轰轰烈烈的城市化运动，道路改善很多，于是人们不再受限于火车，自驾游开始盛行。以前只有极少数人才能去的佛罗里达也成了中产的度假胜地。他们很快就发现，这里才是真正的房产价值洼地啊，很多人愿意在这里买房或者买一片土地用来度假，房地产也跟着逐渐繁荣起来。赚钱的消息就像风，藏都藏不住，更多的美国人来到这里，迫不及待地购买房地产。在1923年到1926年间，佛罗里达的地价出现了惊人的升幅，例如棕榈海滩上的一块土地1923年值80万美元，1924年达150万美元，1925年则高达400万美元。有人传言几年前投入800美元，几年后赚了15万美元，于是人们纷纷投入地产行业，回报也是疯狂的，地价每上升 10%，炒家的利润几乎就会翻一倍，但还是赶不上房价。1923年到1926年间，佛罗里达的地价出现了惊人的升幅，房价以每年超过一倍左右的幅度增长，一幢房子在一年内涨4倍的情况比比皆是。迈阿密地区的房价在3年内上涨了5到6倍，当时的口号就是今天不买房，明天就买不到了。迈阿密先驱报应刊载巨量的房地产广告而成为当时世界上最后的报纸。
据说当时迈阿密只有75000人口，从事房地产业的就高达25000人，银行也在推波助澜，一般人在购房时只需 10% 的首付，其余 90% 的房款完全来自银行贷款，投资者只需支付一定的利息，就可以坐等一个好时机将房子转卖出去，而售价往往是原价的两倍以上。还清贷款后，所赚到的利润可达十倍以上。佛罗里达的赚钱效应也吸引了一些另类人物，比如一个意大利移民庞兹，他讲了一个邮购券的故事，许诺了超高的收益率，人们争相到来，庞兹用新钱还旧账，越玩越大。这也就是庞氏骗局的由来，地产还是主流，到佛罗里达投资成了美国人致富的途径之一。开往迈阿密的火车轮船上挤满了做发财梦的美国人，一时间无数的财富竞相投入到佛罗里达，市区街道两侧的房屋均被高价买下，郊区尚未规划的土地也纷纷卖出，买房买地的人很少去实地看看，他们也不在意品质，他们只需要等待，等它上涨后卖出，从中获得差价。一场突如其来的飓风打碎了所有美梦，1926年底不可避免的崩溃终于来临了。迈阿密的房产交易量从1925年的 10.7 亿美元萎缩到了1926年的 1.4 亿美元，许多高位接盘的人开始付不起房贷，人们纷纷逃出自己手中的房地产，导致房价暴跌，破产的家庭比比皆是。这个泡沫的破碎并不是一个独立的局部的案例，即便没有这场飓风，泡沫也会因为其他的一个小诱因而破灭。之后美国政府大力控制负面影响，但是经济危机这个炸弹的引线从佛罗伦萨地产泡沫破灭时就被点燃，1929年华尔街崩溃，进而导致了20世纪30年代的世界性大萧条，这就是另一个故事了。临而中国之前，上一个亚洲奇迹是由一群国家集体缔造的，韩国、印尼、马来西亚、泰国、新加坡等是其中的代表。上世纪80年代末到90年代初，这些国家实现了 10% 左右的高速增长，令人侧目，国际资本蜂拥而至，但却推高了房地产的风险。这一切的起源来自于1980年代的开放，菲律宾在上世纪60年代宣布取消外汇管制，1986年允许外资利润自由汇出，1986年马来西亚提高了外国投资者在本国股份公司允许持有股权的比例。同年印尼已放松了对资本账户的管制，到了1994年东南亚主要国家基本实现了资本项目下的可自由兑换，金融市场基本完全开放，大量国际私人资本流入东南亚地区，同时银行信贷开始大量扩张。1986年到1994年，各国流向股市和房地产的银行贷款比例越来越大，其中新加坡 33%， 马来西亚 30%， 印尼 20%， 泰国 50%， 菲律宾 11%， 但资金流首先推动的是主要城市的房价。印尼在1988年到1991年内房地产价格上涨了约4倍，马来西亚、菲律宾和泰国在1988年到1992年内都上涨了3倍左右。1989年泰国的住房贷款总额为459亿泰铢，到1996年则超过了7900亿泰铢，7年里增加了5倍多。而1988年到1992年间，地价以平均每年 10% 到 30% 的速度上涨，在1992年到1997年7月则达到每年 40%， 有些地方的地价一年竟然上涨了14倍，蔚为壮观。不过这一切都不可持续，1997年东南亚金融危机打断了这一进程，究其原因还是因为热钱涌入太多，过早对外开放了其尚未成熟的资本市场，过度放松了对资本项目的管理，为国际游资的大进大出的频繁流动和投机攻击行动提供了可乘之机。进入上世纪90年代中期，美国经济开始强劲复苏，
戈宾斯坦领导下的美联储开始加息，美元强势周期，采取固定汇率制的东南亚国家货币被迫升值，出口竞争力削弱，而进口则激增，贸易及经常项目产生了巨额赤字。同期，人民币大幅贬值，中国在吸引外资和增加出口方面表现出强大竞争力。1996年前后，南亚国家出口显著下滑，经常账户加速恶化。1997年泰铢、菲律宾比索、印尼盾、马来西亚令吉、韩元等先后成为国际投机资本的攻击对象，资本大量流出，固定汇率制被迫放弃，货币大幅贬值，经济普遍出现断崖式下滑，地产泡沫开始破裂。进入了1996年以后，泰国出口产品的国际市场需求低迷，贸易赤字加剧，对泰国的汇率造成了巨大的压力。巨大的资本流出压力迫使泰国央行最终放弃了固定汇率制度，实行管理下的浮动汇率制度，从而导致汇市和股市的超幅下跌，泰铢贬值一倍以上，房地产价格也迅速下跌，仅1997年下半年就缩水近 30%。 泰国的房屋空置率持续升高，其中办公楼空置率高达 50%， 与泰国类似，马来西亚大量的外债也并未投入到实体经济中去，而是转到了房地产业和股票市场，从而使泡沫迅速形成。以首都吉隆坡为例，在金融危机爆发前的1995年，住宅租金和住宅价格分别上涨了 55% 和 66%。 金融危机爆发后，马来西亚货币贬值近一倍，股票市场大幅崩溃，金融和房地产类股票甚至下跌了 70%-90%， 房地产市场泡沫也随之破裂。1997年下半年，马来西亚房地产的平均交易量下降了 37%， 各项房价指数开始大幅回落，其他国家境遇类似，房地产危机、金融危机、东南亚诸国告别之前的高增长归于平庸，直到现在也没回到自己的高光时刻。2007年美国房地产再一次崩盘，与佛罗里达的那次不同，这次是全国性的。2001年互联网泡沫破灭，以前一票难求的互联网公司股票都成了废纸，经济衰退，小布什总统当时的对策是刺激房地产，提出了居者有其屋这种唬人的计划，有钱人早已有房。于是这一次政府的注意力转向了中低收入甚至无收入的人群。2001年开始，美联储连续11次降息，联邦基金利率从2001年初的 6.5% 降低到了2003年6月的 1%。 30年固定利率抵押贷款合约利率从2000年5月的 8.52% 下降到2004年3月的 5.45%。 与此同时，美国政府立法要求金融机构向穷人发放贷款，宽松的贷款利率条件刺激了低收入群体的购房需求，市场狂欢。发放刺激贷款的大部分金融机构是抵押贷款公司，因为他们也没什么网点，于是主要依靠分销渠道促进业务。这些渠道因为要拿佣金，于是进一步放宽了借款者的门槛，什么都没有的三无人员都敢放，而且推出了零首付、零文件的贷款方式。不差收入，不差资产，贷款人可以在没有资金的情况下购房，仅需声明其收入情况，而无需提供任何有关偿还能力的证明。一些放贷公司甚至编造虚假信息，使不合格借贷人的借贷申请获得通过。金融机构疯了吗？没有，因为有政策压力，拒绝向低收入人群提供住房贷款的金融机构可能被冠以歧视的罪名进行罚款，数额通常高达数百万美元。因为房价一直在涨，作为抵押品，即便出现违约现象，银行也可以拍卖抵押品控制风险。因为这些抵押贷款公司不能吸收公众存款，只能依靠贷款的二级市场和信贷资产证券化解决资金来源问题，于是他们把贷款资产证券化
以住房抵押贷款支持证券 RMBS CDO 等形式把贷款资产卖给市场，获得资金，同时转移了风险，获取流动性的同时把相关的风险也部分转移给资本市场。到了2007年，与此相关的金融衍生品总额高达8万亿美元，是抵押贷款的5倍，房价也是一路攀升。2000年到2007年的房价涨幅大大超过了过去30多年来的增长幅度。2006年6月，美国十大城市的房价均价比10年前涨了 2.9 倍，远远超过了工薪族的收入增长水平。物极必反，这一次泡沫的破灭也是从政策变化开始的。出于对通货膨胀的担忧，美联储从2004年6月起，在两年内连续17次调高联邦基金利率，从 1% 上调至2006年的 5.25%。因为此贷大多为浮动利率贷款，随之大幅上升，而且美国人也不储蓄，更拿不出六个钱包应对危机。然后很多人就发现房贷还不起了，利率上升逐渐刺破了此次房地产泡沫，随后房价开始明显下跌。对于那些发放了贷款的机构来说，即便收回断供者的房产，也无法通过出售房产回收贷款的本息，而且很多房子根本就卖不出去，只能不断违约。次贷危机随即爆发，并旋即蔓延成百年一遇的金融危机，波及银行、对冲基金、保险公司、养老基金，包括政府信用支持的各类准金融机构几乎全军覆没。著名的投资银行雷曼兄弟破产，美林被收购， RBS 等欧洲大型银行纷纷国有化。2008年次贷危机至今已经9年，美国经济经过多轮宽松才开始走出衰退，而欧洲、日本经济即使推出 QQ 零和负利率仍处于低谷，中国经济的增速不及以往，拉美、澳大利亚等资源国家则经济大幅回落并陷入长期低迷。至今次贷危机对全球的影响仍未完全消除，零四不论何时何地，房地产的泡沫都有一些特点，比如住房需求有巨大的转变，每一次的地产泡沫背后都离不开货币政策的推波助澜，钱多了肯定要寻找去处，房地产因为各种禀赋优异成为天然的蓄水池，泡沫也离不开银行等机构的推波助澜，房贷宽松、金融、